有点喘了、啊。下一首歌，哇，时间过好快，来到这首歌啊。这首歌呢，其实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但这个表演者昨天也是在秋奥表演。我不确定我想的是同一个人啊，但是呢，这个表演者非常特别，我认识他是在纽约。然后是在朋友的家，然后他跟我朋友的朋友在 jam session， 然后就在那边咚咚咚哇哇，就各种声音这样。然后他会吹 saxophone， 他也会唱歌。不知道为什么他从 NYU 毕业以后，然后就做了一个完全不一样风格的音乐。他呢来自长沙，我们做的这首歌叫做《报菜名》，让我们欢迎高家宏。高家宏 ，Put on music。
个城市，然后每次高嘉峰都自己唱这首歌。Oh my god， 他到底怎么办到的？他度过这个其他四个人的时间，对吧？其实还是很重要的，因为合作这首歌《泡菜林》，大家回家听一下。这个你知道，我刚刚捏把冷汗，用那个 rap 的地方很喘，所以你知道吗？小奥图娴静啊，娴静赞。还是就是大家把自己适合做的事做好就好。